是新竹县托育资源中心的小老鼠老师。嗨，是不是在家里待得很无聊呢？今天我要来教大家做一个简单又好玩的玩具哦，要认真的学到最后。后面我还会教你们2个小游戏，这个小游戏很好玩哦，在家就可以玩了，要认真的学哦。好，那现在我们要来介绍我们的材料哦。我们的材料有一张家里面不需要的纸，可以是广告纸或者是报纸都可以哦。好，然后一个双面胶、胶水或是胶带都可以，然后一把剪刀，只要可以裁切的都行哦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蜡笔、彩色笔，或者是可以涂颜色的笔都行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第一步，先拿出你的纸。如果你的纸背面是空白的，你可以拿出你们的彩色笔，画上你们想要的图案哦。像我要绿色的，我想在这边再画2个星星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点点点。好，我觉得这样就可以了，我觉得很漂亮。好，要开始喽。第一步，一张 A4 纸，然后长方形的。直直的，然后先折一个三角形，记得边边要对着，边边要对齐哦。好，要折好哦。然后拿出你的剪刀，当当。好，沿着边边把这边多余的地方剪掉。好，会变成一个三角形跟一个长方形，这个放边边，等一下还会用到哦。好，在这个三角形再折一半，要对齐角角和角角要对齐哦。好，折好一半之后要打开来，中间是不是有个中心点？好，找一边的角角对着这个中心点折上去。要对齐哦。好了之后把它打开来，这边又多了一个中心点，再对着这个中心点折上去。好，然后再打开，这边又出现一个中心点，我们再折上去。好，记得要对准哦。好，到这边的时候，我们开始要来卷咯，卷。再一次，继续哦。好，卷到中间这条线的时候，再卷一次就可以咯。好，这样子之后呢，翻过来，然后把你的这个纸呢卷起来，咻！我卷错面了，换一边是这样卷。好。然后这边呢，要用你的胶水、双面胶或者是口红胶把它拧起来。好，粘在这里。好，要对齐哦。好，就会出现一个这样子的东西。然后你看它这边呢没有圆圆的，所以你稍微要把它凹一下。圆圆的，它等一下飞得比较快哦。好，这个先放边边，然后拿出你刚刚剪剩下的一个正方形，长方形，然后把它折一半。好，折一半之后呢，再折一半，这边呢不能这样子完全压下去哦，不然会坏掉，所以你只要轻轻的，好，就这样子，然后打开来，然后再撕一段胶水或者是双面胶，然后粘在这个中心的地方，粘上去。好，粘好之后啊，拿出你刚刚弄的这个圆圆的东西，然后中间这边把它粘上去，边边要对着边边哦。好，这样就完成咯。好，我们做完了小飞机，那接下来我们要来试飞看看哦。好，试飞的时候，你的飞机前面有一个圆圆的洞，眼睛要看着圆圆的洞，然后这样子轻轻的丢出去，它就会飞了哦。
弟弟妹妹、哥哥姐姐都可以哦。好，我们要站在同一个地方，每个人的手上都要一架小飞机，然后要这样，预备，开始丢出去。好，看谁的飞机丢得远，谁就赢喽。好，接下来是第2关，需要准备的是一个篮子，只要可以装得下这个小飞机的篮子都可以哦。好，还需要一个小伙伴来帮忙哦。好，这个飞机飞出去的时候，你的小伙伴要用篮子接住这架飞机，这样就算赢了哦。好，预备，开始，咻，接到了，这样就算赢了哦。好，那如果你们有玩得很开心的话，可以录影片，然后传上来我们的 FB，可以传给小老鼠老师看哦。那拜拜。